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从超市中购买的食品，小多数的食品中都有一小包的东西。很多人第一感觉，总觉得这是个没有用的东西，就直接丢进了垃圾桶。这个小东西就是干燥剂。在生活中，干燥剂是比较常见的东西。药品、食品、制品鞋、衣服、皮革、电子元件等等，这些东西中都是能够看到干燥剂的身影。可以说，干燥剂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东西。在以前，我把干燥剂当成垃圾一样，丢进了垃圾桶里边，当做一个生活垃圾处理了，很少能知道这个干燥剂的其他用途。后来在和朋友聊天的时候，无意间他给我说出了几种干燥剂的生活用法。我瞬间感觉我生活了几十年的时间，浪费了不少的财富。经过我的测试之后，真的可以达到朋友说的那种效果。所以我就利用这个机会，将干燥剂的生活用法分享给大家，让更多的朋友知道干燥剂的使用方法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都只把干燥剂停留在食品制造厂商的标配物品，但不知道这些东西还可以二次在我们生活中利用。那干燥剂在生活之中有什么用途呢？下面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吧。干燥剂生活用法一，在我们的生活中，有不少人都有出脚汗或者脚气的人。在经历了一天的工作之后，晚上一脱鞋，发现鞋里面湿漉漉的，并且伴随着一种臭味，这种味道让人很难受。要是你自己住一间房，自己或许能够接受，要是好几个人住一间房，其他人可能就会对你有想法了。尤其到了冬季的时候，要是潮湿的鞋子里边，第二天穿鞋的时候就能感觉到里面冰冷冰冷的，时间一长，可能就会让你的鞋子滋生很大细菌。这个时候拿出密封袋将鞋密封，拿出家里准备丢弃的干燥剂，直接丢在鞋中。第二天你就会发现，鞋子突然变得干爽了，也没有那么冰凉了，而且鞋子也没有之前臭了。我曾经这样尝试过，效果是非常理想的。这个干燥剂也是可以重复使用的，直接放在太阳底下晒干，还可以继续使用。干燥剂生活用法二，我们每个人家里都会有衣柜，但是衣柜用时间久了之后，你突然打开衣柜，就能够很明显的闻到一种霉变的味道。很多人这个时候就会想，只要去除霉变的味道就可以了，所以很多人就会在衣柜里面放一颗樟脑丸，目的就是为了取出衣柜的异味，让衣柜打开的瞬间闻不到一种霉变的味道。实际上这样的办法是治标不治本的。衣柜之所以能产生异味，很大原因就是你曾经在里面放过受潮的衣物。衣柜是一个封闭的空间，一些的微生物会在衣柜里面繁殖，在受潮的同时，衣柜本身的木头也会受潮，进而发生霉变，严重的时候直接降低衣柜的使用寿命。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干燥剂就可以完全搞定。干燥剂有很强的吸附能力，能够去除衣柜里多余的水分，进而时刻让衣柜保持干爽的状态。在干爽的环境中，自然就不会闻到霉变的味道，并不是只用樟脑丸来去除异味。可能你以后的衣柜打开之后，就能闻到一股淡淡的洗衣液的味道，而不是一股霉变的味道。要是家里衣柜有异味的人，你去试试，效果是很好的。干燥剂的生活用法三，生活中我们最常见的水果刀、剪刀，
或者厨房的其他刀具，要是长时间不用的话，就会发生生锈的情况。对于这种生锈的刀具，有一些人可能都不会在乎，而有的人会特别注意刀具的生锈问题。明明自己放在干燥的环境之中，刀具还是照样的生锈。实际上你所谓的干燥环境中，并不是真实的干燥。对于生活中刀具的保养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到干燥剂，将不经常用的刀具直接洗干净之后，装进塑料袋之中，密封保存的同时，袋子里边丢弃几个干燥剂，你就随意放在家里的任何角落，放上几年都不会发生生锈的情况。这些都是我测试过的，这也是保存刀具的一个好办法。干燥剂生活用法4，我们平时不常用的电子产品，比如手机、相机、平板电脑等等，在存放的时候，有很大的可能性就会导致电子元件的受潮，变得无法开机或者使用。很多人都会说电子的东西不用怕，实际上这和电子产生的属性是有很大关系的。电子产品是很容易吸收空气中的水分，要是你将电子产品保存的时候直接放在抽屉或者其他地方的话，过不了几个月，你就会发现原先还能正常使用的电子产品变得不能使用了。这种不能使用，并不是说里边的电子元件直接坏了，而是里面的东西直接性的受潮了。很多人觉得不能开机的电子产品就是电子垃圾了，直接就丢弃了。其实你从一开始储存的时候就已经错了。这些电子产品存放的时候，一定要远离潮湿的环境，准备好密封袋，在里边放几包干燥剂，这样就能保持很长时间不受潮了。干燥剂的生活用法5，大米和面粉是我们家庭常备的食材。如果是温度过高，大米和面粉都会产生霉变或者受潮变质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在大米或面粉里面放几包食品干燥剂，可以有效的吸附潮气，保持食材干燥，防止受潮霉变。如果干燥剂吸收水分之后，效果就会降低，这时候我们要1个月更换一次，效果会更好。以上就是干燥剂在生活中的5种用法，总有一种肯定是适合你自己的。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